可以。黄要是黄瓜能打成浆的话，就应该没问题。我们在榴莲、芒果打的最多。哦，这两样都不是很硬啊。是啊，所以我们两个硬的，这个能打好。所以说这个黄瓜能打好了。就这么皮硬一点而已，这个。对。你当时有没有定呢？他是看正反面是吧？是，他刚才没看。好，我也有时候接反了，正反就看到相反。OK， 好嘞。大货大回来。好，你再拍，你拍了一起发的。都是你啊。多少啊？多久？嗯，多了。行不行？嗯一颗可以就可以了。可以啊。完美。等一下，还有没有？